你好，小黎，在的。我想听金以太伟。好嘞，马上播放《基以太美》。红雨飘不分去了，回忆怎么写？你眉目如当年，流转我心间。渡口边最后一面，撒下了句点。与你若只如初见，何须肝肠离别？红雨飘不分去了，回忆怎么写？你眉目如当年，流转我心间。渡口边最后一面，撒下了句点。网上选车不放心，土车帝3D 看车1:1还原海豹06 DMI 旅行版内饰细节，还能线下试驾。打开遮阳。没问题，正在帮你打开遮阳帘。你好，小黎，在听。在伊朗如果升起黑旗代表什么？在伊朗，升起黑旗代表着特定的含义和决心，意味着伊朗认为事态已进入不可逆的全面战争轨道。2025年6月22日，美国捣毁伊朗3处核设施后，伊朗革命卫队升起黑旗。准备出发，全程412米。